新闻一开始来看，新北市的三峡伫透早7点外发生一件死亡的车祸，一台军用的卡车驶离的介寿路二段，正弯刚弄到一对母仔囝。当时43岁妈妈载着6岁查囝要去幼稚园上课，这台军卡车甲这对母仔囝是同一个方向。尾啊，这个军卡车正弯，讲可能是卡车的车身伤悬，有视线死角。 无看到车边有这台机车，怎甲人母仔囝弄到到过？送病院急救，救袂转来咯。两母仔囝拢过往咯，家属真伤心。 一台军用卡车伫路啊正边搁对一台机车，后一秒卡车要正弯，敢若是视线死角，看无清楚，直接弄到机车。附近的民众看到车祸，拢惊一跳。伊敢若讲要载去上课，来我若知咯。阮坐喺遮看蹦者，看妹妹一直滚，车祸发生伫三峡介寿路2段，今仔日透早7点外，一位43岁妈妈要载6岁查囝去读册，过程当中，互军用卡车正边的前链弄到，母仔囝当场飞出去，卡车袂负险，当场甲因应过，两个人送病抢救，宣告不治。当时是陆军第6军队派中型战术列车执行军品载运，想要到对中立到三峡过程发生严重车祸。目前已经指派单位的高阶干部先到医院来慰问家属。那么驾驶的勤前教育跟路线的勘察，在部队这个交通的这个运作当中这个都是非常严格要求的。是主角亮过吗？要不要稍微说明一下？ 挂黑色的喙暗穿军服，27岁调书姓陈的驾驶面色真紧张，来到警察局配合调查。警派另外一台军用卡车要来了解详细车祸原因。只是母仔囝像平常时同款出外，即马人煞过往，嘛互家属真歹接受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